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蘸一个咖啡色，是一个果酪棒。彩虹棒棒糖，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奥特曼棒棒糖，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骰子糖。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脚丫贴到糖，把它拿下来，里边是一个大拇指，蘸上这个跳跳糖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炫彩刀，把它打开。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曲奇蛋，有一个小卡子，一个小贴画，贴到手上，一包小糖果，我们接着转一次。是一个公主棒棒糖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魔幻丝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屁屁糖，放上果酱，再放上跳跳糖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炫彩刀。